大家好，我们邀请到庞洪国老师为大家讲解内家拳的精要。大家好。庞老师，他们有的人问练太极拳怎么能够出功夫呢？其实这个你看三大内家拳，要求都差不多。太极拳你看中正安舒，对，也是虚灵领筋，气定丹田，对，沉肩坠肘，含胸拔背，嗯，所以说也是调身体、调呼吸、调意念，这么一个功法合一的一个拳。所以对这个技术的要求更高。现在怎么练太极不太容易出功夫呢？所以说你看从这个沉肩坠肘含胸拔背这一块讲，嗯，好多人从单边，你看从单边就这么那抬着胳膊肘，抬着胳膊肘就出去了。都这么做呀？哎，你看，所以说很难。你看，李小龙都不这样做。你看，李小龙人家我找那个单边，你看李小龙，对。所以说好多，你看我们原来练的无式太极拳，嗯，无式太极拳也不这样做，嗯，也是走完了以后勾手，也是像我们无式太极拳的时候也是这么做，这样竖着手做。但是现在呢，都这么做了，嗯，我不知道是为了好看还是什么，嗯，所以说呢，现在这个要求对大家来说啊，好像就是这么一个概念，其实错的。大家练拳啊，一定还是得按这个技术要求练。沉肩坠肘就是沉肩坠肘，中正安舒就中正安舒。咱们所有的动作，用腰胯这儿就用腰胯这儿。你从金刚倒坠一起，哦，有时候就你这是身体催起来的，那很多人就全是身体带动。对，所以说你不要先管它好看不好看，嗯，你一定要用身体带动的手，一直是你看身体，嗯，身体带动，身体转呢。我这个手，我这个腰，你看转。对对，手动作并不多。我手就是一个自转，对，就是一个螺旋。所以说你这个东西你就做不到。对，你老是手带着身体跑，那就错了。我想想，人家洪军生先生说那个就是叫什么腰带手叫大人带小孩，对，是吧？他其实说的很清楚了。过去老前辈也总结过这个东西，就是腰类似于大人，嗯，这个手就是孩子，始终腰领着手走，嗯。但是呢，在出手的积极方面。嗯，在应用方面，嗯，你得明白，咱画圈都讲，对，肩中手，手中肩，对，该出手的时候，对，手中肩，手中肩出去，身体挂过去，对，体重挂过去，对，但一般回手的时候都是肩中手，但是他所有的回手肩都是肩中手，出手的时候都手中肩，嗯，是吧？你看全都是，现在这些人是不是练反了？他练套路就和腰没太多关系，全是。他现在不是说练反不练反，他们现在就没这个概念，好多人练就是为了喊号，能大家统一到一块练啊，几百个人、上千个人，对，能一块练，所以说他根本就不管这些东西。也就是，其实他们现在练的就不是传统的功夫，所以他不可能出传统功夫的那种东西。现在就更练的像现在的体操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是用郭德纲讲，现在就是主流了。嗯，所以说媒体宣传好，什么太极拳好，讲的都是这一类。对，就是公园的太极，咱们能200个人一块练。什么开幕式你没看啊？连奥运会开幕式他都能上，怪不得人家李天骥那当时说，你们毁了我们的太极拳，不要再毁我们的形意拳。他传统的东西因为对身体这个身法要求比较严，嗯，所以每个人的这个表现形式不一样，他肯定统一不起来。对，你看咱们所有的动作，从搂膝凹步，你看所有的动作他们有的练不合，嗯，咱们要求是必须合起来，哎，外三合，嗯，内三合，你必须都得把它到位，都带起来。哎，所以说你身体你都合不起来，好多就外形动作，对，不行，你光走手不行，对，必须身体把身体你看包这一合起来，把中线就让开，把身体你看这一出把身体又合起来，对，每个外三合内三合，你看又把身体合起来，再把身体放开，嗯，所以说每个动作你肯定你得按要求练，嗯，过去老师教的也慢，一个动作一个动作来。你现在一个月学一套套路，现在就是10天8天必须学完，对，一个套路，对，我们那时候好几年都学不完一个套路，对，所以现在人学的这么快还纳闷，我怎么不出功夫呢？他没法出功夫，对，所以说你没弄明白，我们一个动作得拿一两个月，所以说每天好几个小时也得一个动作练，对，他肯定出功夫，对。